磕子啊、桔梗，还有蝉蜕啊，它也能够利咽。所以这个啊，大家这个可以知道，养阴润燥的药，麦冬啊、沙参呐，是吧？枇杷叶、梨皮啊、玄参呐，这些都是吧。火麻仁呢，就是它这个非跟大肠相表里啊，它有时候也有变燥的这样病人，那么你可以加点火麻仁儿。对，这个是这么个意思。第7个就是有清肺化痰的，我刚才讲了，这个病本身呢，它不合并感染的话，还是以咳嗽为主，痰很少。那么它合并感染以后，这也不少见，也还是有的。那你可以加一些个清肺化痰的药，比如黄芩、鱼腥草、川贝啊、桑白皮、瓜蒌，是吧？前胡，啊，这些个都可以用。还有一些活血化瘀的药，丹参呐、赤芍啊，这些药。我葛根本身它也有活血作用，我葛根这个药啊，我挺爱用。高血压用，冠心病他们也开发了这个益风宁心片，大家知道有这么个药吧？这药呢，它就是葛根一味药提取的，它也有活血作用啊。这药来治冠心病。项背强，咱们伤寒里头提到的是吧？葛根汤主治。背疼可以葛根汤啊，疏风啊，我还认为有活血。第9个是调补肺肾，这个方法呢，这个是一大主要呢，就是有些个咳嗽的人伴随有气短的老年人，或者是动作气短、动作喘肾啊，喘作遗尿，有肾虚的，是吧？所以啊，可以用一些个太子参的黄精啊，山萸肉，这山萸肉练肺气、练肾气都有作用。这个有人还研究它对强心还有作用。这山萸肉这个药呢，在河南啊出的很多。我这个河南有个药厂，这个就在那个方局长他们老家那地方，南阳那边有一个皖西制药厂，他那个山上有一大片是他们家他们那厂子的那个山萸树大树，这个长得很漂亮的那个红的那个山萸肉那籽，那个成果实，所以质量很好。所以这个山萸过去咱们就是我记得是浙江那时候有，很少，很缺货的。我们刚毕业时间不太长就缺货了，现在还不错，还是有的。枸杞子啊，这个药啊，这个大家都有，我看街里也卖的。这个我参加那个药品那个审评的时候啊，人家搞药的人老讲这个，说这枸杞子不要看太红的啊，我这说这话可能对人家做买卖有影响，不要看太红的，越红越大越漂亮，那个越甜的药效差。哪地方出的呢？就河北那一带出的，这个是就热地，人家这个是哪一地儿的？这个看着不太好呢，就是这个宁夏、甘肃那边、内蒙那边出那个，看那个个儿也不太大，颜色也发暗。哎，人家说这个药效好，这是人家搞药的人讲的。那我有时候就他们提到这事儿，我就提一句这个。你们这地方很愿意这个煲汤啊，愿意用那枸杞子。我看你们用的肯定都是又红又大又漂亮。肉苁蓉这个药啊，这个药呢也是产在这个沙漠地方，壮阳的，但是呢能润肠啊。这个药也很不错。你们这儿有一个，大概在珠海有一个药厂，
有一个喘可治啊，一个注射的治疗喘的，不知道你们这儿有没有？香港人在这个药在这个大陆这个申报开发的，我参加的。那他这有这药，当然人家可能是保密的。然后后来我看有说明书也提到这个药，我也是给你说说。而且它有2个药，它补肾的。那么这个药呢，这个也可以用啊。再有五味子啊，五味子也是纳气的啊。再一个就冬虫夏草，冬虫夏草现在不好买啊。青海的产冬虫夏草的地方，这个还有偷着采的，也受到破坏很严重。国家提出来了，这个要保护这个物种啊。现在呢，这个不让采，但是市场还有，那怎么来的我就不知道了啊。但这药呢，它现在有几个地方，在这个用青海的这个，它是菌丝嘛，青海的这个冬虫夏草菌丝提炼出来的啊，培养出来的，有人工培养，效果也不错。一个叫什么呢？叫华东制药的这个杭州的叫百令胶囊，它呢就是用青海冬虫夏草提炼的菌丝，这也正是国家批的药。还有一个江西的叫金水宝胶囊，江西的也是冬虫夏草菌丝的。还有一个是杭州的有个正大青春宝，这个叫这个叫宁心宝胶囊，这我们在那个SARS 推荐药的时候，我们都推荐了这几个药啊，都可以这个有纳气作用，长期对提高免疫啊，改善这个肺肾的功能啊有帮助啊。往下。我下边就简单说了说了啊，这是我们自己搞的工作，我们也搞了个药叫苏黄止咳胶囊，这暂定里面。那么立题目的就是风咳。我参加那基本药物目录评审的时候，咳嗽有10几种药，几百个品种，没有见到那么一个药治疗咳嗽变异哮喘的，没有。所以我们觉得我们这个还是有必要把它这个申报出去啊。现在已经批临床了，现在进行这个临床试验了，这个大概年底，这个现在2期临床都已经进行快完了，这个大概年底就可以报上去了。因为这个补充这个空白还要做很多工作，所以这个为了，因为我搞这个呼吸的嘛，那么总希望我们这面更广一点，中医药的这个治疗范围更大一点，这个阵地啊更多一点啊，这个用的药呢更广泛一些的，就这么个目的。还有一个这个我们的药有2个方面，一个是治疗哮喘、咳嗽性哮喘，另一个呢就是感冒后咳嗽，感冒好了，这咳嗽老不好，你没有经过去检查去，你要检查它可能就阳性率就出来了，因为这个我们研究这药的时候要求做气道反应性的。那么好多病人，我们最近他们做的结果来看，好多病人是感冒后咳嗽那个就气道反应增强，就可以诊断的那个病，但是没有做那个气道反应性，也不给他诊断。所以啊，感冒后的咳嗽啊，它也可以气道反应性增强。我刚才说了，不要说打那个乙酰胆碱了，就是点冷空气吹到气道里，它都有反应，你想想敏感不敏感吧？所以这一部分也可以治疗。往下，我们这胶囊的功能主就是疏风宣肺、解痉止咳，就这么个啊。我举这例子就是让大家看，开发药也是这么一个路子，也是这么个思路，也是寓意风邪泛肺气湿宣的，也是见到感冒后咳嗽
炎阳、氧即可，腔可振作，气急，遇冷空气异味加重。这说明书上就这么写的。往下，我们搞了一些这个药学的试验啊，药学试验用的小鼠跟大鼠跟豚鼠，因为做哮喘的话，大部分都用豚鼠。往下，它的止咳作用啊，可以延长豚鼠的咳嗽潜伏期，减少豚鼠的咳嗽次数。药理作用，对氨水引起的小鼠的咳嗽强度啊，这个有一定作用啊，能够减少。和这个止咳作用它是明显的。第二个就是抗气道炎症啊和一般炎症的作用啊，这个呢它也可以啊，实验研究也支持这个，它能够抗气道炎症跟一般的炎症。往下，它也有平喘作用。我刚才不说了吗？这个病就是哮喘啊，就是哮喘。你看它这个可以延长乙酰胆碱跟组织胺啊这些药物啊，这个诱发的这个豚鼠的这个喘的潜伏期啊，可以降低这个正常鼠的气道平滑肌的张力啊，具有平喘作用。它这个做实验研究支持这个药它的平喘作用。往下啊，祛痰啊，别变。这个也有点祛痰作用啊。速方止咳胶囊啊，3个剂量的啊，可以使分红的排出量这个有所增加，也叫排痰可以促进。哎，这不挺好？有痰也可以。第5个就是免疫作用，因为这个病本身有一定免疫作用，所以在临床当中呢，它也看到了这个吞噬的功能啊，这个有一定的调节免疫的这个作用。所以综合上面的从药效学角度啊，从药理这个角度来看，这个药本身有止咳、抗炎、平喘、化痰及调节免疫作用啊，它有这个作用。平喘它也就具有这个我们这从中医角度上有缓急的作用啊。下边一个就是毒理实验。现在你报药都要报这个毒理啊。根据我们这试验结果呢，看的这个临床用药啊，这个比较安全啊，没有发现这个明显的毒性反应，是吧？这个现在做这个药物的申报的时候，必须做急毒慢毒。急毒是急性毒理试验，慢毒呢必须在疗程，比如说1个月，你得做3倍的这个时间啊，甚至最长要6个月，要做6个月的长毒，那么才能肯定你这个长毒的意义啊。往下，长毒这个也是比较安全的啊，这个没什么中剂量的、低剂量的范围量，没有什么这个明显的毒副反应，那是比较安全的。这是这个讲的这个关于这个研究当中的问题啊，我简单的跟大家做一下介绍。第7个临床观察，我们这个学生搞了157例这个病，分个中药组跟舒溶镁跟必可酮组作为对照药，咳嗽的也分的有些标准啊，做一些这个检查。下边看这结果，那结果呢，在症状学当中，这个还是比较明显的。气道反应性跟外周血的这个视传细胞啊，和 IgE 这些水平啊，都进行了疗效分析啊，过敏原啊，这进行了分析。往下，这结果呢，就治疗组的响空力啊，还是比较明显的，比对照组的响空力啊还要好一些啊 ，P 值也这个有效啊，有显著性差异，所以这个我就不详细讲它了，因为时间关系。这个总的这个说，它的响空力72啊，总有效率90%呢，对照组呢就差一些啊。
但是这个毕竟它那个西药的治疗呢，也用的安他碱，这个闭口酮也是属于这个有一定的激素，少量激素，所以也效果也还是有磨下。所以根据目前啊来看啊，这个我们这个药呢，我们这个方法呢，经过临床跟药物的开发的这个试验研究都反映了啊，具有这个降低胰岛高反应的作用。那么因此呢，这个我们才把它作为一个药来进行开发。往下，再往下，这个后边这几个验案我就不详细讲了，因为时间关系。这个总的来讲啊，包括这个病的中西医认识，包括中医的病理病机啊、病势、这个病况、病症的分析。那么我们提出一些我们的理法方药啊，提出我们的理法方药。那么我们这个觉得有必要啊，多做点贡献，所以也在开发这项工作。这项工作呢，有它一定有基础，这个临床研究基础，也有我们个人的经验，那么也有实验研究的支持，所以我觉得这个事儿还是必要的啊。我今天呢讲呢就讲这么多，因为时间关系啊，不能再多讲了。大家呢如果有什么问题可以提。这里有4个问题。有一个问题呢，在香港来讲，一些教书的讲师，他们常常是咽喉嗓子不好，就是说在辩证论治方面，有哪一方面可以在教师方面有帮助？还有一个问题是说，为什么女性的教师特别严重？这也是一个哈。这个教师因为他的职业就是说话，是吧？他就要讲这个讲课。那么讲课呢，他都一般都没有麦克风的，他要不知道这个香港怎么样，他讲到最后都得听得见，所以他还是用的嗓子机会，跟这个力量还是要强的。这反复这样的话，当然它是一个锻炼，但是也是一个劳累啊，也可以是个劳累。所以他这种慢性炎的病人是比较多的，这不奇怪。那么治疗呢，我们也是强调从那个这个滋润这个角度，养阴这个角度啊，用一些麦冬啊、沙参啊、胖大海啊这些个。假如要是有急性炎症，也可以用一些个什么银花呀，或者金莲花呀、菊花呀泡水来吃，来代茶饮。那老师们呢，可以用一些中药做一些代茶叶那么来喝，还是可以的。你们这儿有个煲汤啊，有那个凉茶呀，不是凉茶啊，那个大概清凉的凉茶还是不少的。这个也有一些个你们这个凉茶呢，也进到那个地方标准，进到国家标准里边了，还是可以喝的。我想是这样。女教师为什么多？这我没做过调查啊，所以你们说的意思我考虑啊，这个女同志比较细致，这个可能对这个学生要求比较严格，这个可能说的就多，那有可能是这个问题。我说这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是说，在临床方面，我们常常看到一些鼻水倒流的症状，它是说鼻源性的咳嗽，在这种情况之下，就是说跟过敏性鼻炎那个有什么关系？还有就是说跟风咳两者的关系是什么？对，这个
这个鼻液倒流啊，我第一次认识他是98年我去台湾，有些病人描述鼻水倒流，在大陆上这个描述没有，很少。因为我当了那时候已经也是30几年大夫了，很少用这个词儿来描述鼻水倒流。可是这个症状有没有？有。我那个我去那个台湾，这个回来以后，我是98年去的，99年我来这儿，也有这个症状，也有这种描述，也有这样的病人。然后我才逐步认识这个问题。我回去以后，我就注意这问题了吗？也有。老是觉得这鼻液啊，不是从前面出来，往后去，往后鼻腔去，从口腔出来。那么这种情况呢，我个人还是从那个痰这个角度来，化痰这个角度。要是它本身鼻涕有黄的话，加清肺的黄芩呐，这些个清热的栀子啊都可以。那假如有过敏性鼻炎的病人，他有时候也有，他有清鼻水嘛，是吧？他也往后走。那么这样你也可以稍微加一点温的药，什么苏叶啊，这些甚至细辛啊、桂枝都可以。这你看着寒热。属于风寒风热，这样来进行。化痰的药我觉得还是可以啊，像桔梗啊，像那个橘红啊，橘红啊这些都可以。我想这个你们这个症状，我是注意到了，反正。还有一个问题说，在女性怀孕的早期，患上那个哮喘的咳嗽。在辨证施治方面有什么注意的地方？用药的方法？这个怀孕的病人呢，2个方面需要问题要考虑的。一个就是她本身怀孕，她咳嗽、喘，要增加腹压了，要对胎儿不利。那么这是一个。第二个就是在用药的时候，你用一些温热药，或者用活血药或破血的药，啊。那么这些药呢，就耐胎啊，影响胎儿发育，影响胎儿。那么这2个问题啊，都需要注意的。至于说他哮喘了，能不能用中药？能用，能用，一些疏风的药，是吧？一些止咳的药，一些平喘的药，还是可以的。但是避免我刚才说的一个活血药、破血药少用。一些像那个蝎子、蜈蚣啊这些个蛇类药可以少用，僵蚕这倒没什么大问题。这个一些紫苑呐、枇杷叶啊，这个都没什么大，无味子啊这些个都没关系，我想。还有一个问题说，我们在香港一些过敏的病人比较多。我们常常用是生宜花啊、苍耳子啊，除了这些药之外，我们有什么有效的药对这种过敏性的？这过敏性鼻炎它不是你们香港的问题，是全世界的问题，可以说。我94年在日本待，一到春天的时候，那过敏性鼻炎可多了，花粉症，他们叫花粉症，甚至他们一到这时候，电视台广播。花粉从九州到哪儿了？啊，到四国了，到东京了，他都报，到这程度。一看这时候都戴口罩了，关窗户。他不是你们香港有，大陆也同样也有这个病。那么这个病呢，你们用西医苍耳子，就是苍耳子散嘛，是吧？苍耳子散这就是底子嘛，薄荷还有。现在开发的药里头，成药里头，这个也有这个苍耳子这一范围内的也有几种，这个
治疗这个过敏性鼻炎那个鼻炎书啊，这些个都是属于这一类的。要是从中药这个角度来看，还是从两方面，有一部分表现的清鼻涕，也可以用点温药。因为刚才我讲那个，现在输液，它并不是苍生子散里边的药，苍生子散有薄荷、辛凉，那么这个桂枝汤也可以用，桂枝、细辛都可以用，这些温的药、温散的药也可以用。它这个得辨别出是风热和风寒这两个闹清楚就可以。这个大家可以积累这方面资料，积累经验。我自己积累就从这两方面考虑比较多。由于时间关系，最后一个问题了。有个学员就问一个病例，他说有一个病人哮喘30多年了，每天都喷一些激素，但是每天都很难过。就说在治疗方面怎么可以减轻他的病情？就说他主要症状是呼吸困难的，咳嗽而有痰。这个首先说这个病例它不是一个单纯哮喘的，好像他痰也不少，也有痰，可能反复发作的这样的哮喘病人就合并成这个容易感染了，气道免疫力低了，很容易合并感染，尤其痰多的，有时候还黄痰的。那么这两个，除了一个需要疏风解痉以外，平喘以外，那么还要什么呢？加些清热清肺的，像黄芩这个鱼腥草这个银花连翘这些个清肺的药可以用一些。至于说因为寒引起的，刚才我说那个基本上就可以用，像地龙这个麻黄苏子这些药都可以用。假如老年性的话，你就可以用一些个，还可以用点纳气的。假如这个热象不明显，你可以用一些这个温阳的，像阴阳货是吧？这个肉苁蓉这些补肾的五味子这些都可以用。所以这个看它具体情况，那么进行加减变化。我觉得这个常用激素的人那用点补肾的药，逐渐使他用激素把它撤下来，还是可以的。这我们在临床当中是经常这么做的。但是在一开始的时候，你说上来就把激素戒了，千万不要，会出问题你让他逐渐的减少。这个激素的使用在这个哮喘的病人，2片给他强力松2片里边10毫克，他不会出问题的话，他可以维持一段时间，你再减。有的人你再减上半片他就不行了，还真有这样的人，还有激素依赖型的就有这样的情况。所以在减激素的时候要慢慢的他的整体情况提上来以后，你再慢慢减。假如他用必可酮，那是他的西医的长期治疗方法他要常年的来喷的那个人家那西医那么治疗可以那么做，因为他那激素要很小很小的，不能造成激素依赖。要是他现在天天喷气雾剂，那这个支喘灵喘定这些个，那你要可以逐渐让它减少用中药，那样的话要时间很长，不可能几天就可以解决问题的这个我想这么听来。还有一个很短的问题，是一个中文大学学生问的，他说在中医方面有没有一个统一的鉴定哮喘的症型的标准？这个所谓标准就是相对的。哮喘的规范我们在这些年也做过几次，有学会搞过
啊，协会在80年代搞过，后来这2年呢也在做这个工作，这是一个方面。学会西医的标准呢，去年他们是每年都有会，啊，都发表过。这个中医呢，还有就是药监局，啊，它有个新药开发那个有标准，那也都我们写的。还有一个就中医药管理局有一个白皮的中医病症诊断标准与规范，那算行标了，那也算个标准，大家可以看看，不是没有，但是这个标准的制定呢，因为中医它有应当反映中医特色，那么中医特色呢，也得要结合西医的一些个诊断是哮喘的，因为这2个病啊，这个中医的哮喘跟西医的哮喘基本上是一个。我们在这个汉代以前，这样说，元代以前没有哮喘这个词儿。这我在凤凰卫视那个大讲堂，那个主持人就问过我这个。哮喘原来啊，只有描述症状，喉中如水滴声，但是没有哮喘，有喘没有哮。到元代的时候，朱丹溪才首先提出来哮喘的病名。那么这个病名确定之后，也没有被人们完全认识，所以直到现在，中医认为哮喘的中心思想在痰，但是哮喘并不都有痰。那么这个认识呢，还存在着一定的这个分歧，但是我们所写的这个标准都有寒喘、热喘，还有寒哮、热哮，还有风哮，还有淤哮，有这么几个方面啊。这个大概其的这几年的情况呢，就这样。今天下午很高兴我们曹教授帮我们讲了这么丰富的临床的经验，我们也热烈掌声，谢谢大家。谢谢大家。